5月15日，戛纳电影节盛大开幕。巩俐第18次参加戛纳电影节，红毯上一袭披风白裙，霸气十足。有粉丝发现，巩俐此次还带了法国男友，让米歇尔·雅尔，两人同框，巩俐笑容甜蜜，被粉丝调侃瞬间变软萌。据悉，巩俐男友让米歇尔·雅尔是法国国宝级音乐人，也是最早到访中国的西方音乐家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